大家好，我是爱豆学院时尚先生的朱江老师，夏老师夏高勇老师。这个课程呢，最主要的一个特色是什么呢？就是引进了最新的烫发、烫发理念、烫发技巧，跟传统的烫发呢有所区别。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因为这样的话，我们在烫发的过程当中，烫发后期，那客人呢，他的一个持久度是比较持久的，不会呢，就是可能一两个月就没有了。那做完以后可能又要管个3-4个月，甚至4-5个月，但保持时间会稍微长一点，比传统的烫发呢时间要保持的久一些。那这个呢，我们在平时做完这个烫发以后呢，客人在家里，在居家打理也是比较好打理的。那毕竟人事的话，他更讲究的是简单方便，不想在这个造型上面花太多的时间。所以说我们这个课程如果说进行跟操作烫发过后呢，它的一个在家居家打理，它呈现的一个效果可能会更好一些。那最主要的一个目的是什么呢？就是让我们把我们的蓝发这个市场拓展一下因为目前来说，蓝发这个市场在很多沙龙来说这方面做的不是特别的完善。很多男客呢到我们店里来了，就是洗剪吹这样的项目会多一些，即使他做烫发染发的一个项目率会比较偏低所以说我们开设这个课程的目的呢，最终还是要把我们的蓝发市场这一块的烫染项目率让它提高促进他们的消费，让他们对个人形象这方面呢有更高的认识所以说大家如果说在这方面有需求的时候呢，尽量关注我们。